上面有路了啦。我这不是是要走回头路吗？上面有路了。对。上面有路了啦。有。对。那个长颈鹿。长颈鹿说台语要怎么讲？台语。哎，对啊，就讲这门好不好？这里来到侏罗纪公园了。好赞哦，好原始哦。对。原始哦。这里是类似侏罗纪公园，有没有听到恐龙的声音？恐龙怎么叫？侏罗纪公园有什么？那个红头山。跟魔法。你们先去看路，没有香港。你们先去看路。原始都没有路标。有啊，我不是在网络上写吗？在，对啊，叫做红头森林步道，因为这也是红头村啊，红头部落啊，所以它是红头森林步道了。啊，这要晚上来啊，才有夜宵啦。我们就要看路了。然后你们叫他。不要不给。